Welcome to Dictly Live Channel, your go-to choice for training your ear in Mandarin Chinese. 欢迎收听 DLC。今天我们聊一次交通出行经历。上个月我去南京看朋友，选择坐高铁，因为时间合适。车站离我家也不远。出发前，你做了哪些准备？我提前买好票，带上身份证和行李，还把车站、出发时间、座位号都写在手机里。这样比较安全，也不容易忘记。对，那天早上天气不好，我担心路上堵车，所以提前半小时打车去车站。路上顺利吗？还算顺利。司机提醒我前面堵车，我们换了一条路，最后准时到达车站。进站以后呢？我先排队检查证件，再看车站里的消息。高铁没有晚点，服务也不错。到了以后有什么感受3个小时很快过去。下车后，我按照朋友发来的地址坐地铁去酒店。整个行程很方便。这次经历说明，出行前计划清楚很重要。是的，准备好证件、票和路线。遇到变化也别太紧张，想办法解决就行。今天的常用表达是提前出发、准时到达、检查证件和换乘地铁。希望大家也能用中文讲述自己的出行经历。下期再见。